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午安，我是大林哥，欢迎你们收看今天的奇股先知节目。 OK， 上礼拜五呢，大林哥有的节目呢，我送了一个送分题给大家，就是呢2317鸿海，它今天呢10月7号它会收黑 K、这个是依据我们的程式去做研判的，但是呢可能有些朋友他不了解大林哥的出发点、我今天节目好好解释让你们听。那为什么我们会预知10月7号鸿海今天会收黑 K 啊？鸿海他上周五应该公布他的那个月报跟季报嘛？相信大家都知道他的季报，他的基本面有多好。不止你知道，我也知道。基本上只要玩台湾股票的人，大家都知道他的好。但是问题是，股票它的涨涨跌跌是很基本的。但是呢，我们在做交易的时候呢，我们是希望了解一档股票它的涨跌脉络会影响它未来的走势会是怎么样。那依据我们的程式呢，就是我们的暴利表，我们经过回测统计呢，发现呢鸿海它的涨跌呢、基本上当我们的暴利表出现一个特定的迹象的时候呢，它隔天会收红 K 或是收黑 K 的这个几率呢、抓的这个胜率其实非常非常的大。那我们的暴利表我说过了嘛，因为我们上周发现说它出现这个机车 A 的这个现象，那也就是代表说10月7号鸿海它会收黑 K 的几率也就是会相对的大、所以只是单纯抓它一天的涨跌，知道它的红 K 或是黑 K， 这个是在做程式交易上来讲是很简单，而且大家都是这样在做玩法的。但是我希望分享给你们的了解是什么，其实啊，一档股票呢，不要说股票，加权指数也是一样，它一天的这个红黑 K 呢基本上跟它的趋势呢是没有相关性的啊，这个点大家应该认同嘛。但是趋势的发动的时候呢，它是由某一天的红黑 K 来做开始的哦。这句话就含义就很深了哦。如果你听得懂，你就知道说为什么有时候我们会特别去注意哦，某一天它是收红 K 或是收黑 K， 原因就是在这个地方啊。所以我再讲一次，一天的长黑 K 呢，基本上是无关趋势啦。这一点大家都认同也都知道，但是当趋势开始发动的时候呢，未来某一天的红黑 K 它是从那一天开始的、所以我们希望抓的就是说在趋势发动的时候呢，它那一天的红黑 K 我们能够很准确的抓到它，这就是大林哥要分享给你们的出发点、那因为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因为10月份的大盘有一天很重要很重要，其实应该不要说10月份，每一个月份呢基本上都有会一天它是牵涉到一整个月、未来一整个月整个加权指数大环境它多跟空的一个转折，10月份最重要一天就是10月11号、这并不是说什么单纯放个10月10号国庆日假期什么变盘说，其实并不是，而是因为大家都知道嘛，10月10号美股它要公布它的 CPI 的数据，那只是刚好我们的10月10号是做放假，所以它会反映到的位置时间点就是10月11号。那为什么说10月的11号这一天这么的严重这么的重要，因为它影响的不是单纯的一天的涨跌，而是未来一整周的走势、我这样讲你们可能还不了解，我把过去的历史资料拉出来总图让你去做了解啊，因为图范围就是有这么大，我目前只抓到6月份的这个 range 让大家去做了解。像这个6月11号我们的暴力表预测这个加权指数它隔天它会收红 K 啊，因为隔天就是6月11号那一天之后呢美股公布 CPI， 结果你发现隔天确实是收红 K， 然后呢未来的一整个月行情就是你看见红色趋势线那个地方就涨了一个月，然后空间有3800点。OK， 那到了7月11号呢，我们的暴力表预测隔天会收黑 K。为什么会抓7月11号？因为隔天那一天要开始公布美股 CPI 嘛。所以我就是把特别要公布 CPI 的那个日子的前一天，我们的暴力表是如何预知而且抓准这个趋势的发动点。这个就是我们要分享给大家的。7月11号我们预测隔天是收黑 K， 结果从那天开始啪啪啪，就是你们印象还有印象的话，7月底到8月初那一波一整波下来
走了整整又是一个月4700点的跌幅、哦、那到了8月14号也是一样哦，要开始公布新一轮的 CPI 的资料，我们预测隔天收黑 K。 隔天有没有收黑 K？ 有、哦、但是他收完黑 K 之后，你会发现他后面盘整了几天之后继续做跳空，意思说就算他没有直接去做反应，可是他的总趋势依然不变。所以你看8月14号我们预测收黑 K 之后，总方向依然跌了1600点。那讲到最近的，最近的就是9月11号、哦、我们预测隔天要收红 K， 一路的行情走到今天为止，到今天最高点是涨了2100点、哦、所以大林哥我要分享给你的是10月11号为什么会如此的重要，如此的关键，因为呢它影响的是两个很重要的关键。第一个、哦、短线的没有什么好话讲，因为它短线会出现一根大 K 棒、哦、这是短线的，因为它公布之后隔天势必一定是跳空大涨或是大跌嘛，大家都知道嘛，重点是大涨大跌是往哪一边嘛，大家是才是我们要的重点，我们要做交易是要玩的方向嘛，对不对？然后呢长期的影响就是未来一个月的走势，我刚刚那个图是不是拉给你们看的， CPI 一公布之后未来一整个月的行情基本上就是会维持它的惯性的方向、哦、所以11号为什么如此重要，原因就是因为有短线跟长线的影响，短的那就是玩一日的行情，那长的呢就是玩未来一个月的行情，未来一个月就到什么时候了你们知道吧，美国大选、哦、所以了解了吗？所以为什么我一直强调了，那讲到这里你们是没有发现赚钱的机会没有，有没有发现的、哦、如果你听得懂你就知道说大林哥其实我已经很明确暗示你赚钱的机会在哪里，所以如果你想要掌握10月11号干嘛那一天单日大 K 棒的行情，那当然啦、啊、我们就是10月9号就要开始干嘛了，布局 buy call 或是 buy put， 这种杠杆率才会够大。然后呢10月11号之后它趋势单的方向会往哪一边、哦、这两个就是未来从10月11号开始到美国总统大选前最主要的两个赚钱机会。如果你想要知道如何进场 buy call 或是 buy put， 还有10月11号后面整个 long trend 它的方向要如何做进场的话，欢迎你加入 LINE 账号就在底下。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拜拜。烦死，每次下班前来叫我做这个做那个，每天忙到没时间吃饭，还要一直处理同事的烂摊子，难道公司要给我两份薪水吗？所以你需要的是严选最专业的分析阵容，从总体经济股票分析之根本，再到实地走访产业，理财周刊频道给您最全面的看法，加入理财周刊让你赚进第二份薪水。